活泼。在我们欢送2015年迎接2016年的时候，相信主耶稣必亲自牵着你的手，继续往前走，走在你的祝福跟恩典的道路上。让我们祷告祈求，奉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做伙来读上帝的话，新约约翰福音20章第10节到29节。约翰福音20章第10节到29节。第10节，对安尼，两个学生倒去家己的家，独独玛利亚徛伫房外底祈祷。头的时，暗落看房内，看见两个天使穿白衫，坐伫耶稣的身躯所捌安置的所在，一个伫头，一个伫骹。因就甲伊讲：“夫人啊，啥思考？”因伊讲：“因为人将我的主移去，我毋知摕伫啥物所在。”一听讲遮个话，就决心转后面，看见耶稣伫徛。也毋知伊是耶稣。耶稣甲伊讲：“夫人啊，啥事体考？你找几处？”玛利亚拍算伊是顾念的，就甲伊讲：“头家啊，你若有跟伊去，请甲我讲，下伊伫啥物所在，我就去收伊。”耶稣甲伊讲：“玛利亚啊，伊越转身，用希伯来话甲伊讲约好尼，意思就是先生。耶稣甲伊讲：“无得问我，因为我还未上去应爸，你着去找我的兄弟，甲伊讲，我上去见我的爸，也是恁的爸；见我的上帝，也是恁的上帝。”活大了的玛利亚就去甲学生讲：“我已经看见主，佮讲主用遮个话甲伊讲。”19节，迄日就是7日的头一日，已经暗。学生因为惊犹太人，就伫伊所住的所在关门。耶稣到遐勇敢甲伊讲：“愿恁平安。”已经讲即个话，就用手甲血地互伊讲。学生看见主就欢喜。耶稣阁甲伊讲：“愿恁平安。我找恁，亲像爸找我。”已经讲即个话，就对因分配讲：“恁受信心。”恁写啥物人的罪就写去，留啥物人的罪就留底。14节，有多马称做天托马的，是12个学生的一个。耶稣到的时，伊无杀家己的。伊有的学生就甲伊讲：“阮遮的已经看见主了。”若是多马甲伊讲：“我若无看见伊手中钉的遮，无用我的指头仔探伊钉的遮。”无用我的手探伊的血地，我决断是过8日。伊的学生搁带伫厝内，多马行伫地，门已经关。耶稣到，徛伫中央讲：“愿恁平安。”就甲多马讲：“伸你的指头仔来，看我的手；伸你的手探我的血地，无得做东西，着做神的。”多马应讲：“我的主啊，我的上帝。”耶稣甲伊讲：“你因为看见我才信，也会无看见来信的人有福气。”上帝祝福听伊的话，做去行的人，请读书敬祷。这个大家平安。2020年就是5年前12月29，但是咱是12月7，所以差不多5年前的时阵。伫美国印第安纳州有一个约50几岁的妇人啊，伊到入病院做检查，翕 X 光，等这个 X 光翕出来了后，这医生摕这 X 光落看到这 X 光顶面就是张卡所翕的 X 光有一张相，这张相在咧看，敢若亲像耶稣同。敢若亲像耶稣共款，这个妇人人真可怜，因为以前捌拄着年嘛，拄动手术，然后佫发现
伊得到这个肺病，所以就需要去做 X 光。伊要照 X 光之前，伫家务顶遇到一个人，这人来讲，耶稣要转离天命，所以当伊看到这个 X 光的时阵，伊家己本身看这个图案，伊掠做这是耶稣转离天命，是要鼓励伊会通有信心，通面对这个病痛。这是耶稣给介好的一个圣诞的礼物。若是这个为人，我有一款的经验，2006年伫美国德州，有一个墨西哥的妇人，这是一个阿嬷，70、80岁一个阿嬷，为着家己的孙真艰苦心，伊的孙做歹代，所以真艰苦。为着伊这个孙仔常常流目屎，到入教会所在咧祈祷。有一天，当伊祈祷了后，伊额头一个伫即个教堂内面一个耶稣的像，伊看起即个耶稣的像，迄个所在咧流目屎，约了有半点钟之久，互伊感觉非常不可思议，伊就邀请其他人来看即个景象，耶稣流目屎。宗教经验有时阵真特别。宗教有时阵是人要超出上帝，宗教有时阵是上帝临到人。出名的宗教现象学家埃里耶德，伊捌安尼讲：，伫这宗教的世界中间，一寡人本咱看做是世俗的物，伊落尾成做神圣的物件，是因为有神明，也是一个神圣者参与伫中间，显现伫这个中间。有即个物件，成做一个神圣物件。除了咱头所讲即两个故事以外，随上还佫真侪故事，是讲着一寡人因去感受着上帝明显的。譬如讲，2005年，伫越南乌志明市，咱在即个越南落尾真做一个天主教国家，所以真侪人是相信即个天主教。其中有一个足大间的即个教堂，内面有一个玛利亚的雕像。有一天，大家伫迄个所在咧聚集的时阵，突然间看起即个玛利亚，即个雕像石头雕像，伫即个所在流目屎，连续有半点钟遮尔久的时间，一个人拢当时看起即个现象，这是毋是？神明显现因的中间，有时阵咱真困难去做判断，总是对着这个人来讲，因得到真大的一个鼓励。总是毋是敢若伫基督教还是天主教的信仰内面，有一款的现象，咱看见这是伫中国，这张像，咱看见伫天顶的云彩顶悬，然后敢若有一个看起来敢若亲像观世音，掠一个水干仔，伫这个所在咧倒水钱。这是天顶的云彩。伫咱台湾嘛，发生即款的景象，比如讲，这是一间这个妈祖庙顶悬的云彩，看起来敢若亲像一个妈祖婆同款。这嘛是伫民间的宗教中间会发生因所讲神圣者伫这个所在的经历。最近，咱知影这个科技非常的进步，有一寡人咧开车的时阵。我要去到什么所在，我先对这个叫做 Google， 这个 Google 有一个地图，先对这个 Google 的地图伫这个所在来调，到底这个街路这条路要行是安怎行，这个所在有啥物款的情况 ？Google 的地图会通做一款的服务。咱若有人要买厝的时阵，嘛通通过这个，你电脑来拍去，然后迄间厝附近遮的周边、遮的道路的情形，拢甲你去互你看。这是人类科技非常进步的。但最近 Google 的地图出现一张图，这个所在是瑞士瑞士，是瑞士有一个乡镇叫做科塔，这科塔的乡镇内底有一个湖，这边仔所在就是一个湖，这个湖附近有一条路，这个路是这个沿着这个湖伫这个
所在一条公路，伫即个公路顶缘，人咧驶时阵，突然间看到哇，敢若两身人、两身人物伫遐，所以就真趣味。有人讲啊，这两身到底是啥物货？结果伫中国有人看见即个图讲，啊，这可能是孙悟空甲唐三藏。有人讲这毋是哦，这拍算是观世音啊，甲着善财童子。有人讲伫西方就讲这敢若毋是哦，这敢若是玛利亚甲耶稣。有人讲无哦，这个较瘦的这个吼，可能是彼得。所以有济无共款遮的议论。落尾有人讲，伊就写过去Google。啊，到底啥物款情形？啊，是安那？阮看即个水西啊，即个地理的时阵，要看即个公路上看去即个物件。即个 Google， 即个科技人员伫即个所在，因会去做调查。落尾因正式回馈讲，啊，这毋是啦，啊，这是种电脑的科技。对着即款一报告，咱知伫咱现代社会中间，常常会出现。伫电视顶、伫报纸顶悬，常常咱会通听起，才会互咱感觉真灵异，也真奇怪，有诶时阵鼓舞人，总是有诶时阵互人心感觉惊惊，无了解诶情形。才我咧讲，即种诶代志，信诶人信，无信诶人无信。这个故事，这个图片有真有假。困难去判断，但是咱毋通因为有一寡是真的故事、真的图片、真的代志，咱就讲哦，所有若有关的显灵的代志拢是真的，因为有可能是假造。咱嘛毋通因为有一寡编造的故事、编造这个图片，咱就一概否认，这一切有关的神显现的代志是假的。咱做一个有理性的人。咱应该会通做一寡判断。伫逻辑上，介惊的就是种叫做以偏概全、以偏概全。讲啊，你一项对，啊，所以所有物件拢对；啊，你一项毋对，啊，所以所有物件拢毋对。你若犯着一款以偏概全，那安尼你的判断就出差错。较要紧的是，当咱看起所谓遮的现象，也是显现即款的故事的时阵。咱来注意一项代志，到底即款的显性，对着看起的人，造成因什么款生命的一寡改变？这是咱咧看这个故事，咧看这个现象的时阵，咱就爱去斟酌，爱去注意。圣经内面一个所在讲到上帝五人显现，如果上帝若无五人显现，就无为所谓上帝甲人中间的故事。上帝甲人中间的故事是这时阵上帝五人显现。圣经咱所见证的上帝，是一个人五人显现伊家己本身的上帝。有的时阵是上帝家己本身直接来显现。出来伫第6章第3节，摩西安尼写，讲上帝亚伯拉罕。以撒、雅各显现诚做全能的上帝。咱来读创世纪，亚伯拉罕的故事、以撒的故事、雅各的故事，咱看起上帝拢这3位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这个所在，伫适当的时阵，伫这个所在显现。所以科学家帕斯卡伊安尼讲，圣经咱所见证的上帝，毋是一个科学家的上帝。毋是一个科学家的上帝，伊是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的上帝。这个意思是讲，这位上帝毋是一个抽象的原则，这个上帝毋是敢若自然的一个道理、自然的一个原理。这位上帝是会通甲人产生互动的上帝，其中伊通过显现五人显现伊本身，伫这个所在甲人产生一款的互动。除了一只五人显现以外，这位上帝有的时阵会通过一寡媒介来五人显现。咱知出来入面介重要一个故事中间就是摩西。摩西是一个雇佣的人，伊到伫山顶的所在看到一个异象，
就是火烧气皮，即个气皮无烧去。然后当伊咧观看即个奇怪异象的时阵，伊听见上帝讲话，上帝通过即个火烧的气皮来摩西来显现。整个出来笔内面，出来紧的故事中间，不管是伫即个所在，以色列百姓讲，上帝伫云中，伫会幕头前即个云条中间来以色列百姓来显现。有圣经，这个先知经过1、2千年的时间内面，因拢一直咧见证一项事，上帝是会通人显现的一位上帝。先知以赛亚。伫伊个册40章第5节安尼讲：耶和华的荣耀的确要显现，见后迄去的人要同齐跳起。这是先知所做的一个预言。有一天，上帝荣耀要显现伫人的中间，然后迄去的有血有肉、有目屎的人，拢会通来看见上帝对人的显现。耶稣来到地面上的时阵，显明伫因学生中间。对着耶稣的学生来讲，耶稣的生命就是上帝的一个显现。所以约翰福音书伫个所在第1章安尼讲：将来无人看见上帝，总是伊独生囝，怀来独生囝将伊显明出来。约翰的意思，这个作者伫遮安尼讲：讲主要显现是要除去人的罪，主要显现是要除灭魔鬼的作。主要显现是因为要为着咱成伊的救赎，所以保罗先生即个原本掠基督徒、刣基督徒的人，伊拄着主向伊显现的时阵，伊咧回想耶稣一生所做的代志，回想一生伫这个所在所做遮个传道的事工，落尾伊的册《提摩太前书》第3章第10节，伊禁袂了对伊心底大声喺度讲大伟大敬虔的恶，伟大敬虔的恶。这个恶必是显明伫倒位，就是上帝伫伊肉身中间来显现，互圣神称做伊，互天使通看见，被传到伫外邦的所在，互世间人会通信来顺服，被接伫荣耀中间。这是咧描写耶稣一生中间，伫伊在世时阵，伊成做上帝荣耀一个显现。这个信徒，这耶稣学生，因经验着，因亲目睭看到耶稣显明伫因的中间，就是耶稣一天死，耶稣互人定死，但定死个死去的耶稣，是毋是会通显现？今仔咱所读这段经文，以及福音书内面，还佫有保罗先生的批示。使徒行传一直到启示录，拢总有记载12届耶稣搁活耶稣着伊的学生来显现。有的时阵是一个福音人，有的时阵是一群福音人，有的时阵是单别的一个信徒，也是讲伊的学生，譬如讲彼得，譬如讲雅各，譬如讲约翰。有的时阵是一群伊只学生，11个学生。有的时阵是120个学生，有的时阵是500个学生，伫这个所在来显现，拢总所记载，该算算，拢总有12届会显现。当咱今仔所读这段圣经内面，咱看见耶稣显现3届。伫这3届的显现中间，到底咱要来了解？阮的基督教信仰中间，你讲着上帝显现，还是你讲着国外的主向咱显现时阵，伊的意义在哪落？伫这3届显现中间，咱要特别去注意的，就是当主显现的时阵，对着这信徒因生命所带来一种改变。第一个显现的是抹大拉的玛利亚，这个妇人有人讲伊是基督，这个妇人有人讲伊身躯捌附着鬼，捌互鬼附身，耶稣捌对伊的身躯顶赶出7只的鬼。当伊去经验着耶稣对着伊好，对着伊恩典的时阵，
通好讲，伊是完全顺服、完全接纳耶稣。总是即个玛利亚，当即个时阵，伊是伫哀伤，伊伫忧愁，伊的生命间含了一种的黑暗，因为伊亲目睭看到伊所相信的耶稣，互人来定死。伫十字架顶伫个所在接受一款极大的艰苦，伊亲目睭看见耶稣开灯去，伊亲目睭看见耶稣，互人对十字架退落，然后埋葬伫阿里马太约瑟的墓园。伊亲目睭，伊亲身行到即个墓园迄个所在，看耶稣埋葬迄个所在，然后伫即个礼拜日的时阵。经过即个暗夜里，透早的时阵，伊到伫即个墓园内底，伊要做一项事。耶稣虽讲已经是死，总是伊对伊的疼犹原记咧，所以伊想要早只的香膏伫即个所在来抹耶稣的身体。总是到墓园的时阵，伊找无耶稣。迄个墓园内面是空的。当即个玛利亚，即个疼主的玛利亚。这个时阵是伫忧伤、悲哀、忧愁内底。咱今仔所到这段经文内底，讲两解经文，则特别提起讲：妇人啊，你啥事在哭？妇人啊，你啥事在哭？伊在哭啥物？伊在哭袂当找着伊所定的主。啊，这个妇人啊。听去，搁我的主对伊讲，玛利亚。当伊听去耶稣对着伊讲的话的时阵，伫这所在，伊认出即个就是搁我的主，伊来面。咱看去伊的心情、伊的情绪有正大一个改变。伊对即个极大的忧伤，伫这所在转变极大的欢喜。咱看见伊欢喜到一款的地步，伊将耶稣揽条条，到伫耶稣对伊讲：“你毋通将我抢掉。”原本的圣经是翻译讲：“你毋通忘我。”总是现代中文译本伫这所在是讲：“你毋通将我抢。”我较爱用江蕙迄条诗歌：“毋通将我揽条条。”咱会通去想象当初时伊种情感。透早的时阵，要去找耶稣。耶稣的死已经会足大忧伤，伊要去抹耶稣的身躯，表达伊最后人生一个介大的景，总是找无耶稣的身体。伫个烦恼，伫个忧愁，伫个毋甘的中间，伫这所在看到伊显现的主，伊的确心内充满欢喜，禁袂了伫这所在望耶稣、揽耶稣。伊告耶稣来讲：“你毋通将我揽掉。”第18节，互咱看去，这段经文讲，这个我的主玛利亚显现了后，这个玛利亚伊整个心情大的改变，伊忧愁无去，伊真无奈无去，又欢喜又积极，伊欢喜走倒去到伫门徒所徛起的所在，对伊讲：“我已经看清楚，我已经看清楚。”这是第一位见证搁我的主人显现的一个妇女玛利亚。逐日咱去思考，就是讲耶稣的显现，遮侪人显现，总是安怎第一个显现的是一个妇女？甚至有人讲伊是一个妓女，甚至有人讲伊原本是互即个鬼所附身的一个人。但是耶稣毋是伊其他遮的学生，是即个妇女来显现。我通讲的，就是若看这个圣经的经文，互咱清楚知的是，这个妇女伊真实听主，主迄个听伊的人来显现。第二段，耶稣基督的显现，这段经文中间所讲的是10个学生。这10个学生，这个时阵因的心境是啥物？除了忧伤以外，因足大的心境就是惊伊。所以第19节伫遮咧讲，天是已经暗，
这学生因为惊犹太人，惊，毋也是忧伤，是惊啥？惊啥物？因为是军队耶稣的，当因的主，互人家定死入去，互人掠去，家定死入去，然后伫这所在家鞭拍。所以这学生，伊想讲，我甲耶稣是共做伙的，当因掠我的主去，是毋是因也同款会来掠我？所以因惊犹太人，圣经安尼讲，因惊犹太人就将因的门关起来。天色已暗，因将门关起来。耶稣不明天的，耶稣到因中间，徛因中间，甲因讲第一句话：愿恁平安。行行中，该需要一句平安。所谓金钱，袂通买着介宝贵的一个福气，平安。人无论偌侪钱，买袂着真实的平安。平安毋是用钱会通去买，而是平安上帝会通享受。这个家兄，这个生，伫这所在看见耶稣，已经种个家兄无去。因得到对主来所恩的这个平安，就是因领受耶稣对因予伊一个使命。耶稣讲：愿恁平安，我要找恁出去，亲像爸有找我。看见主所显现的人，毋是无代志做；看见主显现的人，毋是坐伫内面，关伫内面。看见主显现的人，毋是伫惊吓中间将家己关伫家己安全的所在。耶稣对着看起伊显现的人，有互因使命。耶稣对因讲：亲像爸捌找我也要找恁出去，找恁出去外面的所在做见证。然后讲这话了后，我的主阁向因分一口气，对因讲：恁着接受圣神。各位主拍算袂通用伊各位灵体常常向因显现，总是这位上帝将一项物件赏赐互因，互因常常会通感受到这位各位主甲因三角地的，这个困难就是圣神。兄弟姊妹，咱所信的上帝是爸、囝、圣神的上帝，圣神就是这种的观念。信心就是这种力量。就是时阵，咱讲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知道理，咱听道理听真济，总是咱行袂出去。咱知影啥物是对，总是咱做袂出去。咱知影啥物是毋对，总是咱偏偏无法度禁止咱家己去犯毋对的事情，是因为咱欠过一种灵性的困难。这种灵性的困难要对倒位？就讲，恁着接受圣神，圣神啊降临伫恁的身躯顶，恁着要得到快乐。圣神就是种灵命的快乐，是上帝要互咱看起伊显现，较未显现的人所领受一种的能力。虽然看起这学生，原本是惊吓一群人，总是落尾有人到伫印度，落尾有人到伫非洲。到伫一个原本伊毋知的所在，这所在为主来做见证。原本是惊吓惊死的一群人，总是因正做已经完全无惊死亡的一群人。是安怎？因为去经验着国外的主对因的显现。第三个的显现是对着一个人叫做多马。多马原本是10个学生中间的一位，总是当耶稣这份10个学生显现的时阵，迄个时阵伊拄无伫地，所以当多马倒来的时阵，这学生甲伊讲，耶稣已经永远显现，多马无要死。多马是一个科学头壳的人，理性的人，无轻易伫这个所在相信这个现象的一个人，所以多马咧讲。即使我若无看起伊的手所定的链，
即使我若要用我的镜头啊来探伊的力，就是伊的手的力，甲伊协的骨的力，那呢我决断无死，较有可能人死了会通告我，较有可能即个告我的主会通遇咱应验。道马伊就是即款的态度。我相信咱中间的确有侪道马，咱若是道马，咱慢慢讲咱毋对，人若理性。人的态度可能就是为着这份道马，为着这份妖异的道马，过了8日，了后就是搁一个主日，当这学生搁同齐自习的时阵，道马徛伫中间，门应关，耶稣到因中间对伊讲同款一句话：愿恁平安。除了讲这句话以外，伊阁对道马讲：道马，咱着存你的镜头来探我的手，来探我的血皮。然后耶稣对伊讲：无得做毋信的，着做信的。就是讲道马，你已经跟着我遮尔久，你毋通做迄个无信的人，你着正做迄个信的人。看起国我的主来向伊显现，即个妖异的道马，心内无搁再有条，伊拍的伫即个所在安尼讲，我的主，我的神。伊要用真正伊的手去探耶稣的经文，探伊的血皮，伊是拍落伫即个所在向伊的主讲，我的主，我的神。换一句话讲，伊了皮无。就是主搁对伊讲，你是看才是，若迄个无看去就是呢，即个人有福气。2004年5月，澳洲有一个城市叫做布里斯班，即个布里斯班内面嘛有一个耶稣的像。5月22日暗暝的时阵，有人伫个所在咧自习。遇到了后，发现中间耶稣的像，伊个所在对伊的手、对伊的骹，伫即个所在流的。即个现象，阮感觉真奇怪，相信应该是看到血流出来，去甲伊片的时阵，有一个血芳的味，因无多了解这是啥款的情形。迄个雕像的耶稣是安怎开流出即个？总是伫中国世纪内面介出名的一个故事。咱知影，天主教有一个叫做圣方济，有人来翻做圣法兰西斯。这通讲是中国世纪中间介伟大的一个圣徒。过去我伫前年大学咧服务的时阵，这个学校要起一栋大楼，这栋大楼差不多用2-3日该起起来，当初是要去先要建立一个系叫做生态学系。生态系，这个大楼起起来了后，要改号名，学会当事会改号一个名，叫做圣方济，就是纪念这个人。因为这个人非常的特别，伊的生命非常的单纯，总是信心非常的坚定，特别人称伊做圣徒。当伊讲道的时阵，连天空的飞鸟会通飞来听伊讲道，相信伊个头壳顶伫这个所在，一飞一说。伊个故事实在是上过侪讲袂了，总是其中有一个生命中间的一个故事非常的特别，甲咱今仔所讲的主题相关。就是有一届，当伊咧饮食的时阵，突然间发现，伊的身躯有一块改变，伊的手，即个手中心的所在，甲伊的骹，还佫有一个血皮的所在。就是耶稣用钉十字架，钉伫十字架顶，即两只手中央的所在，钉的经文的所在，甲伊的骹的所在，甲伊的血皮，互手所插过迄个所在，流的所在，忽然间对伊的身躯伫即个所在流出来。5个裂，所以叫做5伤，5个伤口。这是伫中国世纪较出名的一个故事，就是伊毋也是去经验着国外的主显现，迄个国外的主，伊的上文显现伫伊家己本身的生活顶。
虽然看起侪关的主的显现中间，特别是耶稣显现中间，拢会特别提起到伊，才会上课。耶稣对多马所讲的话，值得咱今仔日之所在深思。我想即句话，若是对当初时多马来讲，也是对所有落尾咱遮正做信徒的人来讲，耶稣对多马讲一句话：你因为看见才信。总是遐个无看见来信的有福气。多马因为看见耶稣显现来相信耶稣的国话，总是主搁较期待是啥物？迄个国话的主伫即个所在搁较大的一个应用是啥物？讲人若还未看见，就相信的人，即个人有福气。事实上，当一个人看见上帝显现，犹原有可能违背上帝的心。有圣经中间出来这个故事内面，讲上帝伫云条中间，当初是以色列百姓来显现，总是即群以色列百姓，因到伫落尾犹原违背上帝的心，直到袂通进入到伫迦南地，袂通进入到伫应允地。佫较出名的故事就是所罗门王。《列王纪上传》第11章第9节，对所罗门王做一个论断，讲耶和华所罗门受气。耶和华上帝是安怎所罗门受气？讲因为伊的心偏离，伊两该显现的耶和华上帝。所罗门做囡仔的时阵，上帝祈祷求智慧，上帝显现照顾。伊佫是在祈祷讲，我要来为着你起圣殿。上帝应允伊，上帝两界显现。所以，这个所罗门王应该是有智慧、有才华、有能力的一个王。总是就是这个所罗门王，是望经验上帝两界显现，伊犹原偏离上帝的道。所以，毋是看见上帝显现的人假的，是迄个心内真实有信心的人假的。人看见上帝显现。有时阵犹原来偏离上帝的道理，总是人伊的心有真实的信仰的时阵，有一天伊会通看见上帝对伊的显现。所以若安尼，倒来咱今仔所讲，咱对着咱安怎来看关的神人显现才会记。如果对圣经无咱才会一个故事，一个才会教示，我想咱爱存一种态度。彼得前书第5章第4节，讲到伫迄路者显现的时阵，恁要得到永远袂败坏荣耀的冠冕。约翰一书第3章第2节，安尼讲咱是上帝的儿女，将来要安怎现今也会显现，总是咱知讲事，咱相信讲事，主若显现，咱就要甲伊相亲像，因为咱要看见伊。真体真相，兄弟姊妹，咱毋是点点坐坐伫这所在，简单伫这所我上帝你着永远。咱要紧的是一个态度，当若上帝真正向你显现的时阵，你扛袂住，你挡袂住，你徛会住。甚至马拉基伫这所在安尼讲，伊来日是啥物人担当会起？伊显现的时是啥物人徛会住？伊要亲像啥物货？伊要亲像錬金的人的地块。伊表示作者嘛咧讲，咱的上帝是严烈的火。当这个严烈的火向咱显现的时阵，咱敢真正扛袂住？以及这所在的形成，上帝一寡人显现，不如问咱家己一个问题：咱有避难心好？当上帝向咱显现，当上帝交代咱使命，咱扛袂住。圣经向咱所见证，上帝是一个向人显现的上帝。问题是，咱有准备好？咱是毋是准备已经好势？咱已经要听候伊向咱的显现。国外主的显现，亲像咱今仔所在这段经文中间，对着玛利亚的改变。对着12个所罗的改变，对着多马的改变，确实主的显现会通带予人生命甲心情极大的改变。所以咱就较无
主来往咱显现，就是当咱还未看见主来往咱显现的时阵，咱是毋是已经信，亲像耶稣甲咱讲的，迄个还未看见就信的人有福气。咱是毋是已经相信上帝是全能的上帝？咱是毋是已经相信耶稣基督显现是要除去人的罪，伊的十字架是要带互咱拯救？咱是毋是相信耶稣基督对死人中搁活，就是要带互咱称义，就是要带互咱搁来往望？咱是毋是相信耶稣所讲？主讲我的确要搁在，要往所有血气的人来显现。当咱存这款的心，相信的心来坚定咱的信仰，来听候咱的主的显现的时阵，主讲，当伊显现的时阵，咱要得到迄个袂败坏生命法，安尼姊妹，也未看见主显现人，你有信，就讲也未看见就是的人有福气。用听候的心，听候主来往咱显现人有福气，你是毋是这款的人？请咱同心来祈祷。主有的时阵，阮伫黑暗中，期待看见你的光；有的时阵，阮伫身躯病痛中间，阮咧较无你的意义。有时阵，当阮经济拄着困难，阮期待你会通供应阮。有时阵，阮毋知阮后一步，阮的将来要行向什么所在去时阵，阮期待看见你，听见你对阮所讲的声。主啊，阮的心咧较无你的显现。因为你的显现会通带来阮济生命改变，总是有的时阵，阮无爱你显现，因为阮伫罪恶中间，因为阮还未备办好，当迄个时你往阮显现的时阵，阮实在是徛袂牢，阮扛袂牢，就求你帮助阮。阮做一个宗教人，知影一项事，就是上帝会往人显现。圣经所记载，圣经所见证，甲阮讲，阮所信的主，阮所相信的上帝，伊会通往人显现，带予人生命新的改变。阮相信一个，求你帮助阮。阮伫相信中间，用敬虔的心来侍奉你，用敬虔的心来听候你会过来，甲你的显现。随望眼前，阮袂通看，总是主你爱阮有够额坚定的信心来听候，帮助阮接受一款较大福气的应允。还未看见，总是信会人有福气。完全一款坚定的信心、敬虔的生活，互阮的生命成做一个听候的生命。听候主，你伫阮疗伤袂到的时阵，听候主，你伫阮所期待迫切的时阵，你的阳光永远显现。阮伫忧伤中间，亲像玛利亚同款。阮会通变诚做，阮伫惊吓中间，因为你的显现，阮会通得到平安。阮伫疗愈中间，因为你的显现，阮会通得到坚固。祝福阮的心存信心来听候，来靠护你对阮的显现。阮将阮本心交代给你，求你祝福甲恩赐。感恩祈祷，靠耶稣基督圣名。